等会儿的高管会议，叫他一起参加。你要做什么？我要让他在全公司的人面前丢脸，让他明白，公司不是这么好待的。今天会议的主要内容是讨论清氧系列线下门店拓展以及下一季度的产品规划。下面是由产品研发部部门来做报告。啊。 首先呢，大家跟我来看一组数据啊，呃，我们今年呢对下半年的这个目标的完成的程度呢是百分之一百零六点八，那么明年还要想取得这个好成绩呢，我们首先要了解自己的优势和劣势。我们的优势呢是企业规模比较大，资金比较雄厚。我们的劣势呢是产品刚刚导入，呃，现在呢还是，首先啊，我们现在从数据来看，有很多会有迟到早退的情况。这总。 石总，石总，是吗？我说，最后就由咱们新任高级行政管理石花花石总发表一下意见。我，我们都知道，石总肯定有很多高见的，请你给我们一个答案吧。嗯，石总，请。 施总作为新任领导和新任代言人，肯定有很多高见，说出来让大家学习一下吧。对呀，我们大家也都很想聆听一下施总的高见，对不对？说吧，说吧，说吧，嘛，啊，给我来一点吧，哎，说说吧，说啊，没关系。 我们都是自己人，说呀，施总，施总，说嘛，没关系，施总说。他强任他强，清风拂山岗；他横由他横，明月照大江。师傅说过，世事万变，如果能做到像山岗一样岿立不动。 即使清风再强大，也是吹不动的。如果能做到像大江一样波澜不惊、心如止水，即使明月再怎么照，也是吹不动的。正如禅意所言，人最大的敌人就是内心所产生的忧虑、不安、懦弱与无知。世间的一切道理都在其中。你这说的都是些？ 高见、啊，高见，啊。施总的意思是在坚持清雅现行路线的前提下，哎，再加入高山流水的自然元素，来治愈现代都市人的心境，对不对啊？这真的是高见啊！对，就是这格局，这格局大。嗯，啊，不愧是施总，不愧是总，不愧是施总。 刚才的会议都看到了，哎呀，好宠溺、啊，太甜了，他还一直偷妈、啊哦，是我妈那个眼睛我暗，我的妈，去去<是>，去，去<是>，去<的>，去，去、哎<呀>。<的> 石花花，你到底想说什么？周总，不得不说你的吃饭习惯真的很糟糕。用不着你管。周总，我们村里的小朋友都知道不能挑食的，何况你都这么大年纪了还挑食，而且你挑出来还都是这些有营养的，多浪费啊！所谓药补不如食补，周总，你真的要注意一下你一日三餐的营养均衡。我说过我的身体很健康，用不着你。 周总，这个呢是我特意为你熬制的药膳，桂圆、莲子、枸杞、鹌鹑粥，里面还特意添加了生地、麦冬、玉竹等各种药材。总之就是你吃了以后能够扶正补虚，越来越好。我拒绝。周老先生如果知道周总这么大年纪还挑食的话，应该会很难过吧。 嗯，来，叫做请。我来，我来。 说时候了，我走了。周总，小小姐，一起吃饭吧。食不言，寝不语。吃东西的时候不能讲话的。 哎，工作去等等，周总，我已经让小池把你下午的工作都推迟了，你还需要跟我去做另外一件事情。什么？俗话说，饭后百步走，活到九十九。 饭后适当散步呢，可以促进肠道的蠕动，有助于身体胃肠道消化液的分泌以及食物的消化吸收。周总，快跟上！周总，你怎么又停了？快快快，走！是无我恨你！加油！都已经发展到老夫老妻一起散步的阶段了，这也太甜了吧！一起散步吹风，看天边晚霞和人来人往。 羡慕。晒太阳呢，在我们传统医学中认为可以提升人体的阳气，而头为储阳之首，是所有阳气汇聚的地方。凡五脏精华之血、六腑清阳之气，皆汇于头部。阳光温煦头顶百会穴，可以温养身体、提高免疫力，同时还可以促进大脑的发育以及头部骨骼的成长。 也有利于头发的生长哦。我的头发很健康，不需要生长。嗯，像你这样整天熬夜工作的作息，一定开始脱发我们要未雨绸缪。难道你想变成秃子总裁吗？你。很、嗯、有效果。 周总，只要你以后每天坚持重复这些动作，我相信你的身体情况很快就会得到改善的。那没什么事儿的话，我先回去工作了。工作？有什么工作能做好的？今天上午的会议，你觉得你做的很好吗？说了一堆不是所谓的鸡汤。可是他们都鼓掌了呀！我告诉你，他们只是为了迎合我。但是，你作为斐然的代言人。 你知道我们公司是干什么的吗？卖饮料。好。就算我们公司是卖饮料的，那你知道我们公司有几种产品吗？原材料从哪里进货？经销商、供应商又什么样的吗？公司经营靠的是专业人才和专业的知识。你懂营销吗？你懂市场吗？你懂管理吗？ 你觉得我们公司是什么人都能进来的吗？我告诉你，我们公司连最基本的实习生都是经过层层筛选才有机会的社会精英。我可以学，我可以从最基本的开始学起。师傅说过：“锲而舍之，朽木不折；锲而不舍，金石可镂。”我相信，只要我努力的话，一定可以成为一名合格的员工的。又是这道所谓的鸡汤，很好。 既然你还坚持的话，那我等会让小池把公司的资料给你。等你背完公司最基本的资料之后，再来找我吧。好，那周总再见。这么多？是啊，这只是去年上个季度的资料而已，仓库里还有一大堆呢。小池，你是什么学校毕业的？ 该不会也是那种很厉害的吧？我是英国纽斯尔大学毕业的，读的商科学院的研究生。哇哦，听起来就很厉害。没有啦，和我们周总比起来呢，简直就是小巫见大巫。年纪轻轻就从科鲁大学毕业，拿到了双学位的商业天才。难道大家都这么厉害的吗？我是科斯米尔亚大学金融专业的。我是纽斯顿大学设计学院的研究生。我是加顿大学法律专业研究生。 师父放心，花花一定会努力的。 这就是你想到要赶他走的方式。必须让他知道，这个现代社会不是他能这么轻松立足的地方。我是让他知难而退。我看他没有要退缩的样子。石花花，你可以下班了。嗯，周总。 这些资料我可以复印带回家看的，虽然我知道我现在做的还不够好，但是勤能补拙，我一定会达到公司对代言人的要求的。石伯伯，你还不明白我的意思吗？嗯，我让你不用看了。一个连最基本的社会素质都没有的人，再怎么努力都是没用的。就算你背会这些东西，又能有什么改变吗？你知道代言人最重要的是什么吗？是情商。你连客户最终诉求都不知道，你知道我对你的诉求是什么吗？ 成为合格的员工。这希望你离开，朱总，我可以努力学的。你学不了，你脑子里面只有没有用的毒鸡汤，这些警示横验是没有办法帮你在这个社会立足的。 其实我刚才说的有点严重了，我周总。周总，<我 S 1> 周总，<周总 S 1> 你刚才说那段话的时候中气十足，证明我今天给你吃药晒太阳散步是有效果的，太好了！明天继续这个疗程，你的身体一定会越来越好。的加油！我先去复印资料了。 好有趣的姑娘，你确定不给他一次机会吗？周志非这样的女孩世上很少见了，你放弃吧，你瞒不倒他的。这里有病。 这么晚，可是还有这么多。 身洗脑，十全大补。今天晚上一定要把这些资料看完。<coughs> <coughs> 石花花。 你别吓我！还流鼻血的是我，你怎么晕倒了，周总？周总你，你没事吧？你怎么会突然晕倒呢？ 谁呀？我是石花花呀，周总你，你别吓我。周总，你怎么这么奇怪啊？我没有恶意的，周总，你相信我，把手给我掀起来好不好？好，你害怕的话，那我就先不过去。你肚子饿了？ 那，你先在这儿等我，我帮你去弄点吃的。周总，面做好了，你别蹲着了，出来吃点面吧。 面真的很香哦，你不吃的话，那我自己吃了。 慢点吃，慢点吃，没人跟你讲。还是第一次看你胃口这么好，吃东西的样子就跟个小孩子一样，像个小孩。